近段时间热播的《上时》中，徐凯和吴谨言的二搭圆了我们富英女孩的梦。不过虽然他们是主角，但是我全部的目光基本上都放在了张皇后的身上。从第一集一出场，张皇后就表现出了超越常人的智慧。当然作为历史上被称为女中尧舜的张皇后，自然也不能太过抹黑她，电视剧只能表现出来一部分，不及历史上的千分之一。今天咱们就来聊一聊历史上的成孝张皇后。这位张皇后是明朝历史上第一位太皇太后，说起她对明朝的历史功绩，简直是三天三夜都说不完呢。她一生经历了明朝的六位皇帝，靠一己之力将自己的老公、儿子以及孙子都拽上了皇位，自己啊愣是没做女皇帝。明朝建立之初，太祖朱元璋有感前朝屡屡发生的外戚干政事件，所以立下了规矩，朱家的后妃、王妃等不一定要从豪门贵族中选择，只要家世清白，就算是农家的女儿也是可以的。不仅如此，后妃的家眷也不得入室参政，以防形成外戚势力。正因如此，张皇后的出身并不显贵，她的父亲张林只是一个普通的官员，还是沾了自己女儿嫁入燕王府的光，才提拔了一个兵马副指挥的官职。洪武28年，朱棣和徐皇后的长子朱高炽被立为燕王世子。他虽然是个严重肥胖的皇孙，但是很得其爷爷朱元璋的喜爱，因此在为他选世子妃的时候也是格外的用心和慎重，由朱棣报上候选名单，最后朱元璋选定了张氏为燕世子妃。张氏之所以能成为燕世子妃，说明朱元璋对她还是有了解的。婚后4年，张氏生下了长子朱瞻基。据说在朱瞻基出生的那天晚上，朱棣做了一个梦，梦到朱元璋赏了他一个大龟，还对他说传世之孙，永世其昌。睡醒之后的朱棣还在回味刚刚的梦，此时下人来报他的大孙子朱瞻基出生了。再一联想刚才的梦，朱棣觉得这个梦一定就是在说自己的孙子，于是立马跑过去看自己的孙子了。历经六朝皇帝，被称为女中尧舜，张太后才不是大明风华中那样小心眼的人呢。朱棣到了朱瞻基的床前一看，好家伙，这小瞻基长得也太像自己了吧，这样朱棣更加喜欢这个孙子了。此时正处于建文帝削藩之时，朱棣对于要不要起兵反抗也是犹豫不决，这个孙子的到来也让朱棣不再犹豫，决定起兵夺位。建文4年，朱棣在靖难之役中获胜，称帝为明成祖。永乐2年，朱高炽被立为皇太子，张氏也成为了皇太子妃。朱棣其实并不喜欢朱高炽这个儿子，因为他觉得朱高炽肥胖好景，根本不像自己，所以相对来说他更喜欢次子朱高煦以及幼子朱高燧，所以心中也生出过很多次改立太子的心思。不过拥有上帝视角的我们都知道，朱高炽是下一任皇帝，并未被废掉，而这一切的原因都归功于他有一个好妻子。张氏不仅恭顺孝敬，侍奉朱棣夫妇也是尽心尽力，更是细心教导朱瞻基，使他成为了朱棣孙子辈中的佼佼者，深受朱棣的喜爱。正是因为张氏的苦心经营，才得以保全朱高炽的太子之位。永乐22年，明成祖朱棣去世，朱高炽继位成为明仁宗，张氏也成为了皇后。登上后位之后，张氏把后宫打理得井井有条，对于朝中的大小事务也是无不知晓，只是她并非那种干预朝政、狐媚惑主之人，反倒是经常给自己的老公提一些中肯的建议，使得朱高炽成为了一代英明的君主，深受百姓的爱戴。只可惜朱高炽只做了10个月的皇帝就挂掉了。1426年，朱瞻基继位成为明宣宗，张氏也被尊为了皇太后。由于朱瞻基继位时还很年轻，所以每次遇到重大的军政要事时，他都会询问自己的母亲。朝中大事很多都取决于张氏的裁决，但他并不贪恋政权，而是好好的辅佐儿子干事业。明朝最厉害的女人竟是张皇后，凭一举之力辅佐三位皇帝，她究竟有何能耐？张太后常借生活中的事物教会明宣宗要做一个百姓拥戴的皇帝，要让百姓安居乐业。一般一个女人一旦有了权力，肯定要提拔自己家的亲戚，但是张氏并未这样做，更是为了防止出现外亲专权的情况，一直坚持不任用自己的弟弟，更不准许他商议朝中大事。但是更可惜的是，朱瞻基比他爹还短命，只当了10年的皇帝就死了。他爹好歹活了48岁，朱瞻基也就才活了38岁而已。朱瞻基去世后，他的长子朱祁镇继位，当时朱祁镇才9岁，所以朱瞻基临终之际，移招朝廷政务，
必须禀报张太后，张太后也成功晋级为了太皇太后。明宣宗去世之后，朝臣们联合请奏张氏垂帘听政，但是张氏却以不能破坏祖宗之法为由拒绝了这件事儿，因为皇帝实在是太……有的太监就开始不安分了。朱祁镇身边的王振便是明朝出了名的专权宦官，为了不让宦官误国，张氏有一次当着英宗和五位辅佐大臣的面亲自提点了王振一波，还让宫女把刀架在王振的脖子上吓唬他，最后还是朱祁镇和大臣们求情，王振才没有被处死。之后张氏经常派人到内阁询问朝政，只要是发现王振独断了，就把王振喊过来痛骂一番。因此在张氏生前，王振一直没有真正的善政。张氏不仅具有母仪天下的风范，相夫教子，管理后宫，还极力的支持和辅佐自己的丈夫、儿子以及孙子治理国家，使得他在世之时明朝国力增强，所以后人对张氏的评价为女中尧舜。正统七年十月，张太后病逝，与明仁宗合葬于献陵。就在张氏的遗诏中都还在勉励大臣辅佐英宗实行仁政，只可惜在他死后，英宗变得愈发任性妄为，王振也不断干涉朝政，最后甚至还弄出了土木堡之变，若张太后泉下有知，不知该作何感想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啦。